哦，贝拉住在901，看一下，听说他已经从手术室出来了，所以应该是 Tina 开门。嗨，Tina，哇，自己人就不用戴口罩，可以聊天。他喝醉了吧？是醒的吗？醒的。有人说不错，会很痛吗？还好，现在。你的冰敷袋。什么？你还好？我拿错了。你要可怜一点，我们要募款。你不要闹他啦！贝拉棒球队。哎呀，你这医美蛮成功的，看起来整个人气色很好。我看一下胸部，烦看乳头没有很粉，我看一下。哎呦，他还能开玩笑哎。对啊，还不错哦。还没有开始痛。对啊。还没有痛，还没有哈。贝拉现在还没有开始痛。当然了，下次是那种啊，对啊。那我们等下开始痛再录。辛苦，几个小时啊？1个多吧。1个多，啊。OK 啊，能够像一个把病房住得像饭店，就只有他了，饮水机还有，天哪！我是来探病还是来参观饭店？哇，不错，蛮方便的。哇，你看，没想到我们贝拉教练也有需要无障碍设施的一天哦。这辈子没有睡过这么好的床，这床要10几万，电动床10几万，电动床，什么姿势都可以。辛苦啊！人生走这一遭，你自己选的。左手吧啊，好，谢谢大家关心啊，大家都非常关心贝拉老师，他现在人已经成功的出来，从手术室出来，已经来到他的闺房哦，不是病房，一切都很好哈。进食时间上面写说到10点，晚上10点35都不可以吃东西。OK 哈，好，很好了，果然不错呢，你这个状态很好呢。还没开始痛啊？还没开始痛，没有。请医师再推进去开一下，他怎么看起来状态这么好？再多开一下。啊，加油！谢谢。